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了。好，我们来复习一下我们3、4所介绍的东西。好，那我们3、4所介绍的东西就是 y 的2次方微分加 a y 的1次方微分加 b y 等于0。那我们要求这个的微分方程式。那我们的做法就是把 y 的2次方微分用让的平方带进来 ，y 的1次方微分用让的 y 用1把它带进来，等于0。好，那我们就把变成一个让达的1元2次方程式。那我们把让达解出来。那让达解出来有3种情况，第一个就是判别式大于0，可以得到2个实根让达 y 让达 2，所以它的解 y 等于 c1 的让达 1x 加 c2 的让达 2x。好，第二种就是判别式等于0，有2个重根让达，它的解 y 等于 c1 加 c2x 的让达 x。好，那么这个解是判别式小于0，也就是它有共二步数 p 加减 qi， 所以它的微分方程式的解就是1的 ps 乘以 c1 cos qs 加 c2 sin qs。好，那这个就是这个 Rx 等于0的情况。好，那我们第二种情况就是当 Rx 加进来的时候，好，那这个解法就是第一个我们也是一样，令 Rx 等于0，好，令 Rx 等于0，我们把这个解用上面这个方法把它解出来。那我们把这个解我们称为 YH homogeneous solution。 好，那解出来以后，第二个我们就随便找一个 YP， 随便找，看你怎么找，找一个 YP 带进来，使得这个微分方程式的左边等于右边。那我们找 YP， 那假设我们找出来了 YP， 那这个微分方程式的解 Y 就等于 YH 加 YP。那我们要怎么找呢？那我们讲过怎么找，完全看你 Rx 有关。那 Rx 如果是等于一个常数的话，那我们就假设 Yp 等于也是一个常数。那这个用红色框起来表示未知数。那我们要带进去里面解。那你 Rx 是一个 x 的多项式，如果最高项是 n， 那你 Yp 你就要假设a0加 a1x，x 的1次方 x 2次方一直到 x 的 n 次方。那假如 Rx 是1的 ax 次方，那我们 Yp 就假设 k，k 是未知数乘以1的 ax 次方。那如果 Rx 是 sin 或者是 cosine，那你就假设 a sin 加 b cosine，ab 是未知数。那这边是这2个相加的组合，2个相加，这边就是要2个相加的组合。如果这边是2个相乘的组合，这边就要假设2个相乘的组合。那我们这样子把这个 Yp 假设出来以后，带到原来的方程式去。那利用比较系数方式，就可以把这边红色框框的未知数给求出来。那这个是我们目前介绍的内容。那各位你们看看这样子够不够我们求 Yp 这样子够不够？Yp 这样够不够？不够。为什么？因为有些情况没有包含在这里面。哪些情况没有包含在这里面？假设我的 Rx 那等于 x 分之1的话，那你要怎么假设 ？x 分之1没办法假设。假设你 Rx 等于 tangent x 没有出现在这边，没办法解，对不对？所以这个不够这个只是说我们比较常看到的情况，我们可以很容易的把它假设出来。可是有一些不常可能比较少看到的，那我们就没办法解了。所以我们这一节的话，我们来讲说，当若有一些特殊的情况的话，我们要用什么方式来解？那这个，所以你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课本的第11式我们这个就是参数变换参数变换那我们这个最主要是要求 Yp 求特解求 Yp。那我们其实所有的情况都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解可是这种方式的积分比较难比较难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怎么做法假设我们要求的方程式也是这个是最主要求特解，所以我们的方程式还是一样y 的2次微分加 ay 的1次方微分加
dy 等于 Rx。好，我们一样要求这个。好，那第一个我们要怎么求呢？哈，那我们刚才讲过了，第一个是令它等于0，y 的2次方微分加 ay 的1次方微分加 by 等于0。好，那我们可以求出来哈，求出来。假设我们求出来的 y 就是 c1 y1 加 c2 y2， 有没有？啊，这个 y1 可能是1的 lambda 1 x， 啊 y2 可能是1的 lambda 2 x， 啊 y1 或者是 y1 等于什么 sin 贝塔 x， 或 sin 贝塔 x 都有可能。好，那完全看你的题目哈。所以我们假设求出来的 y， 那么居然会solution是 c1 y1 加 c2 y2， 那 c1 跟 c2 是我们的常数哈。好，那第二个我们要求 yp， 那我们求 yp 怎么求呢？好，那我们求 yp 的话，那我们这个就有一个方式哈 ，yp 的话，那我们就把 c1 跟 c2 假设成 u 跟 v 哈，假设成 u 跟 v， 所以我们只要 c1 等于 ux， 那这个乘以 y1 是刚才求出来的。c2 我们假设成 v 有 x y2， 那这个时候的 u 跟 v 是未知数，有没有 ？u 跟 v 是未知数，那我们希望把 u 跟 v 求出来，那你只要把 u 跟 v 求出来，那我们的 yp 就出来了。那这个推导有一点复杂哈，你们自己看一下我们的课本的说明哦。那我们直接把它的答案给各位哈。那 u 的话，我们得到的结果就是 u 的话，我们最后推导出来的结果就是负的积分 wx 分之 y2x 乘以 rx dx。好，那 v 呢 ？v 有 x v 呢？等于积分 w 分之 yy 乘以 rx， 有没有？那我们直接把公式给你们哦。那推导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看一下课本的推导。那 u 的话 ，ux 这个 ux 要等于负的积分 w 分之 y2 y2 就是这里 r 就是这里对 x 的积分。v 呢这个 v 的值就是 w 分之这边没有负号 yy 就这里乘以 r 的积分。那 w 等于多少呢？那 w 的话就等于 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掉 y1 的微分乘以 y2。那我们这样子，你只要把 w 求出来，带进去，把它积分，就可以积出来了。这样有没有问题？我们再讲一次吧。我们上一节所介绍的求 yp 的方法，好，那我们只锁定这几个类型的 Rx， 可是我们 Rx 不止这几个类型 ，Rx 的类型有很多，像 x 分之一，你就没有办法从这几个类型把它归纳出 Rx 分之一是属于哪个类型。cosine 分之一就是 cosine 分之一叫 secant， 你就没有办法归纳出 secant 是属于哪一个类型，也就是说这个方法就失效了，没办法解了。所以没办法解的话，我们还提供另外一种方法，可以求特解的那这个就是参数变换法。那这个参数变换法，这个类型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做，所有的 yp 求特解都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做。那它的做法就是一样我们要求这个微分方程式。那我们第一个方式我们一样，假设 Rx 等于0。那我们解出 y1 跟 y2， 所以它 y， 我们今天所有取就是 c1 y1 加 c2 y2。第二个，我们要求特解。那我们求特解的话，我们就假设这边的 c1 跟 c2 等于 u 跟 v。那这个时候的 u 跟 v 是未知数，u 跟 v 是未知数，有没有 ？u 跟 v 是未知数。那 y1 y2 我们在这边已经求出来了，是已知。好，那 u 跟 v 怎么求呢？那推导公式有点复杂，你们看课本。那我们最后结果就是 u 就是 w， 那 w 的话就是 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 y1 的微分乘以 y2，w 分之 y2 乘以 rx 的积分乘以个负号 ，v 就是 w 分之 r1 y1 乘以 rx 的积分。那我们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 yp 给求出来了。
好，那我们举一个例子给各位看一下。那你们看一下课本的例子哦。y 的二次方微分加 y 等于 secant x， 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解这种题目的话哈，我们这个讲过，第一个我们要令 r(x) 等于0哈，所以第一个动作就是令 r(x) 等于0，所以我们要解 y 的二次微分加 y 等于0，对不对？好，那 y 的二次微分用λ平方把它带进来，好 ，y 用1把它带进来，对不对？所以λ等于多少？1向过来是-1，好，开平方根就是正负 i， 好，那前面是一个0，好，前面是一个0，有没有问题？所以它的解就是多少 ？y homogeneous 1的 p x cy cosine q 是1，好，所以我们1不用管它，减掉 c2 sin q 是1，有没有？好，那这个等于1，哈，这个等于1，所以我们就是 c1 cosine x 减 c2 sin x， 好，所以我们第一个方法就出来了 ，yh 就出来了，有没有？好，那第二个我们要求特解，那我们知道 secant， 我们查我们刚才那个表，哦 secant 没有一个规则可以适用我们上一次所介绍的 secant 这个函数，所以我们只好用我们这一节所介绍的，所以我们 yp 就假设 u 乘以 y1 加 v 乘以 y2， 好，那你 y1 可以随便假设哈，哎，等一下这边是加。所以我们，所以我们随便假设一个 y1 哈，假设这个是 y1， 哦，假设这个是 y2 哈，随便，随便。所以我们 yp 第二个我们 yp， 好 yp 我们就假设 u 乘以 y1 加 v 乘以 y2，u y1 是 cosine 加上这个叫 v，y2 就 sin。有没有？好，那我们这个 yp， 那 u 跟 v 就是积分。那我们要求 u 跟 v 之前，我们要先把 w 给求出来，对不对 ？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掉 y1 的微分乘以 y2， 好，所以我们先把 w 求出来。w 就是 y1 就是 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掉 y1 的微分乘以 y2， 有没有？那 y1 是多少？好 ，cosine x 乘以 y2 的微分 sin 的微分 cosine 减掉 y1 的微分 ，y1 是多少 ？cosine 的微分是负变成 sin， 乘以 y2 是 sin， 有没有？那变成 cosine 的平方加 sin 的平方，所以这个答案会是1，所以 w 就等于1，有没有 ？w 等于1。好，那 w 等于1的话，那我们把它带进来 ，u 等于多少 ？u 等于负的积分 w 分之 y2 乘以 rx， 所以 u 我们就可以求出来，u 等于多少？负的，w 分之 y2 乘以 rx， 好，那我就把它给带进来 ，w 是1，我们不要管它，我们就算 w 是1。那 y2 呢 ？y2 就是 sin x， 对，这前面有个负号，不要漏掉。r 呢 ？r 是多少 ？r 是 secant， 对不对？有没有？好，那 secant 的话，我们 secant 的话是什么 ？secant 是 cosine 分之1，所以这个就是 cosine 分之 sin。好，那这个积分，那这个积分的话，我们可以令
cosine 等于 u 哈，这个几乎可以令 u 等于 cosine x 好，令 u 等于好两边微分啊，所以 du 等于 cosine 的微分是负 sin x dx。好，所以我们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哈。我们这个最主要，我们现在都是要把 v 求出来了哈，所以计算比较繁琐哈，机会比较麻烦。所以把它带进来，所以原式啊这个式子，好，原式这个式子等于多少呢？积分 cosine 就是 u， 对不对？分母 cosine 就是 u。那这个呢，负 sin dx， 负 sin dx 就是 du， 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可以积出来了哈。那这个 u 分之一就是 ln u， 哦，那 u 等于多少呢 ？u 等于多少 ？u 等于 cosine， 好，所以是 ln cosine， 有没有问题？好，那 u 就求出来了。第二个，我们再把 v 给求出来。那 v 等于多少呢？好，我们看一下它的公式哈。v 等于 w 分之 y1 乘以 rx。那 w 等于1，不要管它。好，那 y1 等于多少？好 ，y1 在这边有没有 ？y1 是 cosine x 乘以 rx 呢 ？rx 我们的题目啊这边有没有 ？secant x 有没有？好，那我们就把它 secant 是什么 ？cosine 分之一，好，所以分子是 cosine， 那 secant 是 cosine 分之一，好，那这个刚好是等于1，哦，那1的积分就是等于 x， 所以我们 u 跟 v 就求出来了，有没有 u 跟？所以我们的特殊解 yp， 好，我们看一下公式，好，看一下公式这边有没有？ yp 等于 u cosine x 加 v sin x， 我们把 u 跟 v 带进来，啊，所以 u cosine x 加 v sin x 把它给带进来，有没有？那 u 等于多少？我们刚才求出来了 ln cosine x， 我们把 cosine x 写在前面好了 ，cosine x 乘以 ln cosine x 加上 v 等于多少？ x 乘以 sin x， 有没有？所以我们的 yp 就求出来了。好，所以我们最后的解 y 就等于 y 蛤蟆君的首选加 y particular 首选。y 蛤蟆君的首选在哪里？看一下这边。啊 ，y 蛤蟆君的首选，c1 cosine x 加 c2 sin x。好，所以我们这边 c1 cosine x 加 c2 sin x 加 particular 首选这边冲过来，哦 ，cosine x 乘以 ln cosine x 加 x 乘以 sin x， 好，那我们答案就出来了，有没有问题？这个方法比较难的地方就是要解积分，我们知道积分没那么好求哦，所以我们分母刚好。好，它把它题目弄成是1哦，让我们比较好求一点。这个方法最难的就是把积分给求出来哦，积分很难求。那这一题有没有问题？我们再讲一下了啊，像我们求有些 Rx 无法归类成上一节的那几类的时候，我们就一定要用这种方式来求。好，那这种方式来求的话，好，那我们就可以把 uv 好用我们的公式好把它给带进来，好直接带公式就可以把它求出来，有没有问题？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例子哦。好，没有问题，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例子哦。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例子。来看一下第二个例子。y 的二次方微分加 y 等于 tangent x。好，我们来看一下
分加 y 等于 tangent x。好，这个例子，我们也是一样 ，tangent x 没有办法归类成我们上一节所介绍的那几个类别，哦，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用那几个类别来假设，哦，所以我们 yp 哦，所以我们就要用这一节所介绍的方式，哦，所以我们先把假设 Rs 等于0，所以这个 y 的2次方微分加 y 等于0，那这个题目刚好是我们前一个例子，所以我们直接把答案给抄下来，这个刚好是我们前一个例子，所以 y 得到了 y 好嘛，确认 solution 就是 cy cosine x 加 c2 sin x， 有没有？刚好是我们上一个例子的，有没有？第一种情况。好，那我们就要用这个公式哈，那我们就要用这个公式来做哈，所以 c1 y1 加 c2 y2，那我们就把它第一个假设成 y1，这个我们就定它是 y1，那这个就把它变成 y2，有没有？在第二种情况，我们要求 yp， 好，求 yp， 那 yp 的话就是 u y1 加 v y2， 好，所以我们 yp 有没有 u乘以 y1 加 v 乘以 y2， 有没有带进来？那 u 怎么求呢？我们要先求 w， 先求 w 一样 ，w 等于多少？w 等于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掉 y1 的微分乘以 y2， y1 乘以 y2 的微分减掉 y1 的微分乘以 y2，w。好，那我们把它求出来哈，那这个 y1 是多少 ？y1 是 cosine 乘以 y2 的微分 ，y2 的微分 ，y2 是 sin，sin 的微分就 cosine， 减掉 y1 的微分 ，y1 是多少 ？cosine 的微分，负的正 sin，y2 sin， 那这个是 cosine 平方加 sin 平方，所以1w 等于1。那这个 w 等于1就比较简单，算很多，没问题。好，那 w 等于1出来的话，我们就把 u 跟 v 求出来哈，我们就把 u 跟 v 求出来。好，那我们把 u 跟 v 求出来哈，那这个 u 的话公式在这边哈，我们就直接套这个公式。那 u 等于负的积分 w 的 y2 乘以 rx ds， 那我们这个就是这个方式就是算积分了哈。那 w 等于1，我们不要管它，所以负的 y2 等于多少 ？y2 等于 sin x， 所以 rx 等于多少 ？rx 等于多少 ？tangent， 对不对？有没有？这个就没那么好，这个积分就没那么好积分了哈。那我们负的 tangent 是什么 ？tangent 是什么 ？tangent 就是 sin 除以 cosine， 对不对？所以我们 sin 除以 cosine， 那 sin 这边有一个 sin 所以变成多少 ？sin 的平方除以 cosine， 这个就没那么好积了，有没有？那我们 sin 平方，那这个 cosine， 那我们知道 sin 平方加 cosine 平方等于1，对不对？各位记不记得？那这边有个负的 sin 平方，所以我们把它移项过来，负的 sin 平方等于 cosine 平方减1，有没有？因为这边有一个负的 sin 平方，所以我们把 sin 平方移项过来，负的 sin 平方等于 cosine 平方减1，所以这边就变成分母照抄 cosine x， 分子就是变成 cosine 平方减1，有没有问题？所以这个积分比较难。好，那我们分成两项 ，cosine 平方除以 cosine 平方就是剩下一个 cosine， 减掉1除以 cosine secant。有没有？
好，那 cos 的积分，好，那两个积分就是个别积分嘛。cos 的积分等于多少 ？cos 的积分 sin 减掉 secant 的积分，好 secant 的积分呢，你们以前都会就那种学过的话，就是 ln tangent x 加上 secant x， 好，那比较难哦，比较难。好，所以我们 u 就求出来了。哦，这个积分有一点难哦，有一点，有没有问题？好 u 就。好，那 u 求出来了以后，我们求 v， 好，那这个公式在这边哦。v 的话等于 w 分之 y1 乘 rs 的积分，那 w 等于1，哦，我们不要管它。那 y1 等于多少？哦，我们看一下这边 ，y 等于 cos， 哦 cos，y 等于 cos，rx 呢？这边 tangent， 好，有没有？好，那我们 tangent 的话，就 tangent cos 我们照抄。tangent 是等于什么 ？tangent 就是 sin 除以 cos， 对不对？所以 tangent 就是 sin 除以 cos。好，那我们 cos 跟 cos 约掉 ，cos 跟 cos， 所以变成只有剩下 sin。好，那 sin 的积分负 cos， 有没有？所以我们 u 跟 v 就求出来了 ，u 跟 v 就求出来了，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公式给带进来 ，yp 等于多少？那我们刚才推导了 ，yp 等于 u 乘以 y1 加上 v 乘以 y2， 对不对？那 u 等于多少？在这里，哦 ，u 在这边有没有 ？u 在这边，哦 ，sin x 减掉 ln tangent x 加 secant x 乘以 y1 等于多少？看一下这边 cos x， 好，加上 v 等于多少？负 cos x 加上乘以 y2 等于多少？看一下这边 sin x， 对不对？有没有？所以我们最后的答案 y 就等于 y homogeneous solution 加 y particular solution。好，那你们把它抄过来 ，y homogeneous solution 在哪里？哦，在这边，有没有？c1 cos x 加7 2 sin x， 这是 c1 cos x 加7 2 sin x 加 y particular 在这边，对不对？所以加多少 sin x 减掉 ln tangent x 加 secant x， 对不对？乘以 cos x 减掉 cos x 乘以 sin x， 好，那答案就出来了，有没有问题？好，所以这个最难的就是积分，好，那积分你能积出来，好，那这个就很好解了哈。那积分有时候常常没那么好积哦，没那么积。那这个单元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就介绍到这边了。